看古井情深。也无感觉，真紧爱你的心肝，死心的人无开我，心痛一摆一摆行，悄悄一句随缘啦，无看破会当安怎？无情人。不是你我，一切拢是命，牵把伊来，目屎好干，唔通留半滴予他。感情这行到这，应该煞，我无欠你，你无欠我。阿母，你精神啊？最近拄仔走尔咧。我早就精神啊啦。阿母，既然你精神啊，哪唔甲最近讲几句话咧？阿美啦，这以前吼，我一定拢把注意啊当作是一了不起囝，无咯。想袂到这阵，是这了不起囝对我上友好。所以我面对伊，都煞唔知要讲啥物。我每讲起来，拢是有这个面对准伊啊，唔知要讲啥。所以我唔才会透早规气就出门去捡梨纸，大家见着面较袂歹势。阿母，其实你嘛免安尼做，最近袂甲你计较的啦。我知影。伊的个性我真了解，啊，一方面我是想讲，哎呦，从少年做到老啊，伊时间无代志通做，会感觉规身躯神抖抖，啊，规去捡梨纸，啊嘛算讲是运动，吼，安尼厝边头边来行咧，甲大家咧开讲咧，嘛较袂感觉遮无聊，对。阿舅叫阿妹来哦，哈，哦，可能连咪就来啊啦。阿妈，阿兄，阿妈，啊你也来哦？系啊，我着买一寡补品留你食。感恩。阿妈，哎呀，就是你那呢，你要甲阿妈惊死哦！阿妈，你今日看起来精神较好呢。是啦，阿妈互你惊成呢，三分肉血走到无半条，精神要哪会好？阿妈，啊，早顿我准备好啊啦。啊无吼，我要等去洗衫，甲厝内面摒摒的啦。好啦，你转去，我有金宝陪我就好。金宝，来，是阿妈。哦，阿妈，你也毋是小 baby 啊，怪人饲。系啦，你先家己食吼，啊我有代志我先行，啊较后我来陪你看吼，好吧？无，金宝啊！真是死囡仔咧，安遮无良啊！要叫伊陪我开讲就讲，我就做走啦。母啊，母啊，你七早八早是咧想起啥物事啦？母啊，母啊，啊是毋是阿玲啊传这早饭你无介意食？啊人呢？咱无法半夜无人来顾啊？上不正即下歪啦，规工哦，敢若知影顾花轿啦。
要叫谁顾啊？哈？你家己想看卖哦。我来病院住几礼拜啊，你来看我几逝，要叫谁顾啊？母啊，我是咧问，我哪有去跋筊啦？你唔当作我拢戆的，我拢唔知。金瓜拢甲我讲啊啦。若讲啊，你这规家口啊哦，实在讲哦，足无良心的啦。我来住病院哦，你敢若来问导游的啦？问这就走，问这就走。啊，哪头安尼哦，唔情唔愿的哦，规气拢莫来啦，转去啦。啊，甲我办出院，慢慢的，我要来转，我要来转啦。我你走开啊！我都要去食早起啊。创啥啊？无啦，我有代志甲你参详啦。是要创啥啊？头拄阿母毋是讲要办出院，啊，头拄阿母是咧讲气话，你哪三八啊？管他伊气话真话，啊你规气顺阿母的意啊，啊替伊办出院嘛，安尼我就免两头撞，性命佫减死死。你吼，你说，哎呦，你听我讲无去啦！你有想看卖无？住啊病一工要偌济钱啊？啊阿母是坐伙人呢，去闪着筋骨，嘿，是不比迄少年人讲休几工就好啊呢？若佫拖落去哦，甲你住几落个月，你有算讲你咧开偌济无？好啦好啦，但是我话讲大声哦，阿母若出院哦，啊，带转去厝内住。到底讲什么笑话？啊，真正我死呢！你莫当我假假笑哦，我若讲安怎就是安怎啦。你若真正搁走在地下六点哦，你咪真正去站哦。谁在你啦？那翻的讲袂翻车。哪里来啦？哎，金宝啊，哪里来啦？哎，老师啊，哎呦，要求囡仔咧，你安尼阿妈的脚咁要甲我害断？阿妈，安尼敢有爽？啥物爽？头壳戆沙沙啦，要求囡仔咧，你安尼害。阿妈，叫你脚较好的时阵较转来，你着无啊？一直插要出院。你就唔知啊？迄医生馆内底迄药仔味是偌歹味，你敢知？我根本就带袂调啦。像恁爸嘛咧鼓水，啊就请车来甲我载啊，规矩来甲我载转去，再来这是要创啥啦？阿妈，我阿爸就叫你住伫遮咩？阿母啊，阿母啊，阿妈讲伊要转去啦。哎呦，阿母啊，我等去要创啥啦？我去中药房贴2贴补药啊，要甲你补呢。啊，你著身体无好啊，住我遮我通啊好好甲你疗养。等你人较好，要转去才转去啊。吼。母啊，咱人身体也无好啊，啊你等旧厝是要创啥？啊你换衫啦、洗身躯，啊叫助理来甲你做，啊你敢有方便？啊你无住在遮是要住在倒的啦？无嘛好。啊，那个阿玲啊，来，爸妈来煮饭。哦，好。我故事遐尼济工无转去看一下，啊，他毋知变安怎，我也是转来较放心。母啊，啊你旧厝是有啥物贵重的物件的？无啥物，袂要紧，袂要紧啦。哦。这个案件紧去处理。是。哎，主管，我拄看老组长吼，对廖俊英家吼，这入去呢。啥？前几工的时阵还去湿湿啊，即马恶言也算大哭哭。哪会安尼？弟啊，是啊，因人来啊，什么人？农会派请人来啊，听讲是哦，合作乌龙的，做厉害角色哦。可能。是啊，啊你敢有熟悉？
到底呢？诚久无看。哦，代表主席的竞赛，有做廖卫生对无？代表派主角，啊？大，溜，蔡经理。到底呢？诚久无看，呀，来内底讲者。刘蛋。狐狸狗，伊来你这。恁这堆笨鼠，哪行到倒位，我就对到倒位。我绝对好，袂互恁遐遐尼好食份啦。你这狐狸狗，你在比什么出头？林武卡有咧，好了，人都伫咧问呀，卖抢。你在做啥？走掉！你好紧，走掉！小蛋，你甲看，水鬼咧叫歹势啊，本数加到底。你要现主管行啊！抓住！你要叫我下啦！抓住！我无欠你，你无欠。莫管你是农会派、代表派、农场派，内底的兄弟啊，咱甲咱打好。剩下看等下菜市仔口，你倒转来，看是我挺你，或者是你挺我做头拢好。咱兄弟合作，互菜市仔口搁再请样。也若无欠你一个，你台北我真歹出脚手。你好啊，分，以后啊，咱就直接见面。我先来做。廖文成是你的小弟，如果是对头王爷子，安尼啊，实在互我真意啦。麻烦的代志过来。乌了，我都唔相信我是这厉害的术士，我当对付这个流氓。我是无玩一下。我你讲讲话，你无听会哦？听嘛！谁叫你阿爸爸妈妈生气？我这爸爸妈妈生气，你甲我讲清楚，因即摆是咧生气啥？伊连叫你二兄甲你支持，你都无法度。你是要安怎甲人讲买土地的代志？到时嘛是阮爸爸出面帮你讲的，无差阮爸爸一直甲你栽培，你实在互我足失望的啦。这话是你讲的，还是爸爸的意思？事实就是事实啦，谁讲毋是我共款？你若搁安尼落，你是要后壁报答阮兜对你的温情？有你今日是捡到的哦，你平常是敢来对我讲话？谁叫你互我喺爸爸妈妈头前无面子？我后摆就是要安尼跟你讲话。讲什么？你讲，你讲呀爸，我伫你兜倒路，大也无改哦。这间厝内，我以为是外人啦。唉，想袂到这个政治啊，代志煞底下会那么麻烦。爸爸，你也走倒落起来。啊，都互你我甲恁母安尼吵规暝，敢困会去？哟，啊，即摆啥物时机啊？啊，你搁有迄个精神好好的冤家？我问你咧，正义啊，到底是要爱偌济啦？这我嘛唔知啊。啥物你唔知啊？伊煞袂直接问伊哦，看伊要爱偌济，你就照偌济互伊，敢互你会讲价钱咧？
无啊，你是安怎啦？免阮二兄出面啦，敢若我都才调哦，将这土地代志处理好势啊。哎，一个某你都无法度通处理啊！你啊咧甲人当啥物胸坎？啊，这两桩无共款的代志啊，你掺做伙讲，啥物都无共款代志。啊，这明明就表示你无手腕啦，你根本就袂晓利用丽华，也袂晓利用水儿啊啦。你看你妈妈咧，我有当时啊，若要人收红包，爱是人答应啊要人处理代志，袂当出面的时，伊就替我去做。啊，丽华咧，看我带出去规日用先生啊，囡仔无要生。我问你咧，伊对你有啥物好处？你带伊是要创啥？我甲你讲啦，我咧讲我的查某囝吼，是要表现互你了解一下，我根本就无甲你当作是外人。有当时啊，你妈妈有当时会较啰嗦淡薄，啊，你若较厉害咧，甲你讲东讲西，讲遐有诶无诶，你甲当作是查某人犯，莫去插伊就好啦。爸，其实我嘛是有毋对的所在啦，以后我会较注意咧，我袂去家己互阮家啊。安尼好啦，我甲你讲哦。你对准义呐，会当安怎甲利用，你就尽量甲利用。啊，你毋通过讲你册读真悬，你就这种本事。人兄弟人做出来代志，你是做袂出来。哦，上好是要注意啊，去对付乌龙啊，安尼对人咱较成熟啊，较稳赢啦。这我知影。讲来讲去是，也是牙刀要分块大饼啦。啊，啥物人若刀磨较来，饼就分较大份啦。财团要来咱遮。炒地皮，咱要趁伊这中人钱啊，在财团的眼中啊，这是无算是啥物，也毋过对咱来讲，你是第一遍哦，啊，无得讲是最后一遍，我要趁大钱的好机会啦。大饼10分，我无论安怎一定爱分7分啦，剩的3分搭分1分啦，这是我最起码的要求。我唔管你是要用啥物手段，你都甲我做到头对啦。爸，你放心啦，我一定做得到。安尼上好啦，哦。我无欠你，你无欠。正义，正义，你是来拜啥？喏，我就定听阮阿爸在讲，讲看古井内面有神伫咧动，我看伊定伫咧拜，我就想讲我来拜看卖，伫较有效。看即卡古井的神，会保庇哦，会阁出水也袂。别啦，你看我咧拜有效。你的心肝内咧烦恼的代志，毋是在古井，对无？听讲乌龙来啊，而且伊有来找过你。伊若针对我，我是毋惊。毋过若对付阮小弟文祥，我敢免讲目睭金金顶，毋知影是。敢无较好办法通好处理？真困难。这是有关系到地方的势力，大家拢烧钱要分钱，你要叫啥就啥，大家拢做唔起。想袂到讲一个退出黑社会，要处理代志煞颠倒困难。你咧后悔？我毋是后悔，我是感觉讲真忝。
为着要退出黑社会，我入去关遐尼一年出来，结果遐个警察甲老刑事，大家死了拢总唔放我煞。厝内面的兄弟，社会上的人，大家拢以当作讲我是一个流氓。我即马只是讲要过着平静日子，想袂到讲乌龙来啊！是若讲无后悔哦，这是骗。当初我心肝也是掠探坏，若莫遐尼友好答应阮老爸退出这黑社会，我今仔嘛袂遐尼失志。无了阮阿爸，即阵啊看到我这款模样，一定会真后悔。当初莫叫我退出黑社会，对吧？你若后悔，煞袂晓去做流氓。这边哪有可能？我无可能搁行倒退，因为我对不起阮阿爸，对不起罗松德，更加袂用对不起你。也无感觉，真紧爱你的心肝，死心的人无开我，心痛一摆一摆，笑笑一句，虽然若无看破会当安怎，无情人。不是你，我一切拢是命，牵把伊来，目屎好干，唔通留我伫雨干。感情这行到这，应该煞，我无欠你，你无欠。